痕迹更少的路，意味着孤独，甚至漫长。但是当一个人灵魂足够丰富，他不会惧怕孤独，相反，他能够与自己成为更好的朋友。这个世界上，唯有无用之物才可称之为美。艺术之美可以让人在绝望中不致放弃对生活的热情。如果有一天能够走入大学，我愿意选择文学作为我的专业，哪怕艰苦清贫。陈琳，陈琳，你们外科南亚一个就诊记录都没有，妇产科他的病历也消失了。妇产科的事儿我管不着，我们科的事儿找主任。就诊病历本来就是备案，时间久了丢掉也正常。可是其他的都在，唯独南亚被打的日子，病历就发生了跳页，你不觉得这很奇怪吗？所以呢？我怀疑是有人想要故意销毁。你怀疑我？你怎么会这么认为？不然你问这些做什么呢？徐艺掩藏家暴的证据是为了控制南亚。你好好的想一想，有没有什么证据能证明南亚就诊过？比如说输液、包扎，或者是你们科室的护士。林副队，我的工作不是帮你破案。我以为你从省城来的，有点本事，没想到跟这镇上男人都一样，进了南亚就走不动道。他到底有多大的魅力呀？所有人都要帮着他。你这么远还跑来给他找证据，替他脱罪，这么多年了，南亚被打了要扯上我，徐艺出事了扯上我，我还要被人嚼舌根，我上当了。你都听说了吧？我跟他俩的事儿。他是挨打了，那你也不用同情他，咎由自取，活该。他们俩没一个好东西。他人品好坏，跟他有没有罪是两回事。你别看他一副娇弱的样子，为了得到他想要的，什么事情做不出来。你觉得他是谋杀？当然。为什么这么肯定？太了解他。
恨的。我分得清恨和其他东西的区别。随便你信不信吧。我是这个世界上对他最好的人。我俩是初中同学，他妈死得早，爹是个酒鬼，后妈人刻薄，还带个王八蛋的哥哥，成天在家里受欺负，到了学校还要被孤立，谁理他？你怎么还不走？写作业。整栋教学楼都黑了，你不怕？不怕。我怎么把它给忘了？害得我又跑一趟。你数学作业做完了吗？那你能给我看看吗？我看不懂，要不你给我讲讲？你哪题不懂，我给你讲。算了，这太冷了，去我家讲吧。走啊！你看，我们已知函数 f(x) 等于 x 加2，分母是0加2，就等于2。然后呢，它的 x 减1的话，我真的听不懂。哎，这题你马上就会了，你听一下，很简单的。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值带进去，0加2分之0减1的绝对值就等于。你看，我一写数学题就饿。危险。等一下，让你尝尝，这肯定是清水镇最好吃的饭。我也要吃。晚上吃饭，牙长虫。不给我吃的话，告诉妈妈，他们吃不出。批全归你，你是功臣，亏待不了你。你带一下啊！不要，我给你带上。来。妹妹，完了，喝酒去，哥哥进去喝酒。哎，这俩人多没意思啊！是啊，来，哥哥陪你呗。走吧。好看吗？他就是这样，不会甘心受人欺负。你觉得他会是受害者吗？那时候，
他一心想离开清水镇，考上大学就再也不回来了。我竟然还舍不得他，把跟他的每一天都当成最后一天过。南雅这个人有很多心事，有时候我觉得我自己都搞不懂他。他考上清水一中以后，我学习不好去了护校，他那个哥胡立帆经常找他的麻烦。但家里发生什么事，他从来都不说。他那时候喜欢过班上一个男生，学习很好。那他后来去工厂上班以后，两个人好像也断了。他为什么去工厂？他爹死了，胡秀哪会供他上学？自己挣钱就不用管他死活了。再说他一走，他们家那房子就归了胡秀。不过有件事，我一直觉得很奇怪。什么事？南雅他爸是冻死在大门口。那段时间，他忽然就不来我家住了。我去找他，他也不见我。每天晚上都是南雅给他爸开门，那天晚上却没开。后来他说他病了，胡秀给他买了感冒药，睡得沉。再后来，就传说胡秀故意冻死他爸。这男主死的也是蹊跷啊，竟然能够冻死在自家门口。他都到家门前了，拍拍门不就行了吗？喝了酒了呀，估计是敲了两下嘛，又睡过去了。这晚上又叫嘛，又下了雪，早上起来都埋在雪底下了呀。你为啥故意害死你娘？啊！说清楚！说清楚！女儿他故意冻死了娘，冻死了！你是胡秀，你又在哪干什么？是的，你太过分了你！这个南雅太可怜了，他就是故意害死他爹的。哎呀，怎么可能是南雅呢？你说话不要太黑心了。在这个家里，南雅怎么着跟南中是亲生的呀？要不然他怎么着轮不着他呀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前几个月还见到你爸，但没想到。没什么，人各有命罢了。活着也不见得是多好的事。这个时候看到你，我挺高兴的。其实，我一直想找机会跟你说，那天。今天下午什么课啊？啊？几何，还有历史。你要去吗？为什么不去啊？那段时间，南雅有什么古怪吗？他去工厂工作之前就跟胡秀闹掰了，还是我去接来我们家住的。你捡它干嘛？你白天晚上的汁都快吃完了，吃错了2针。吃错2针有什么关系呢？我昨天看漂亮得很啊，就算错了也看不出来呀。别人看不出来，我自己知道，我心里膈应。那段时间他一直都闷闷不乐的，问他什么也不说。南雅这个人其实挺好强的，
做什么事情都要求自己比别人做得好，所以去工厂工作几乎是要了他的命。灵儿，要去哪里啊？南雅去游泳到现在都没回来，我去看一下。哎，好。哎，等一下，来，你们2个一人1个啊。走啊。好的。找到南雅就叫他赶紧回来吃饭啊。南雅，你怎么了？你刚刚去哪了？去那么久？这是什么啊？一些床单被套，还有生活用品。你买这些干嘛？我要去工厂上班了。你不是不想去吗？我跟我爸妈商量过了，其实你还有不到1年就高考了，胡秀不给你出学费，我们家给你出。我要是考上了，谁来供我呢？从那以后，他就真的从我家搬去了工厂。逢年过节也一直在厂子里，几乎和胡秀他们断了往来。到工厂上班以后，南雅为了攒学费，日子过得挺拮据的。为了省钱，煮个面条就能当1顿饭。南雅。为了多赚点钱，他没日没夜的干活。别人放假的时候，他也主动留在厂子里值班，还要一边顾着学习，整个人瘦了很多。阿姨，哎呀，快进屋！灵儿，看谁来了？你想啊，怎么这么？每次发了工资，他都会买很多礼物来看我。我还怪他，干嘛把钱花在那些东西上，也不知道对自己好一点。我是真把他当朋友。南雅，二呢？你怎么才到啊？这就是我跟你说的徐艺。你好，总听陈林提到你。我今天就不跟你握手了，我是来审查你的。坐。第一次见面，南雅一点都没给他好脸色。我以为是出于姐妹之情，给我撑腰，故意对他厉害。后来约会都带着他，想给他散散心。几次下来，南雅对他评价一直都不高。哎，你觉得他怎么样？谁啊？徐艺呀，你喜欢就好呗。你知道吗？我妈一开始跟我说有人给我介绍对象的时候，我还挺抵触的，都没怎么打扮就去了。去了之后，他站在江边，靠在车旁边，我看他那个样子，一下就喜欢了，一点也不像外面那些男的。是啊，他有钱啊。你说什么呢？我是那种人吗？他一点都不俗气，也不是去什么餐厅啊、电影院什么的。我一上车，他就递给我一瓶汽水，问我愿不愿意去游乐园。
那时候都已经下午了，开到游乐园要2个多小时呢。我想谁怕谁啊，去呗。一路上也聊得特别好，他特别有教养，而且他这个人特别有本事，去广州倒腾东西赚了好多钱。谁要有他那样的家世跟背景，都会有本事的。那可不一定，他那些表哥表弟都没他有出息。说说嘛，我特想听听你对他的评价。家世好，个高，有钱。我当时还挺不高兴的，觉得他对人太苛刻，没想到是他自己看上徐艺。他有没有说徐艺是哪里不正？没有，他说的特别隐晦，这是种策略吧。徐艺条件太好了，他老这么说，我也疑神疑鬼，觉得徐艺真的有问题。那他们2个是什么时候好上的？也是我傻，应该是约会的时候就眉来眼去了。不过我发现这件事儿倒纯属偶然，厂子里有人跟南雅不和，半夜打了个电话告诉我，徐艺住在南雅宿舍。我当时不信，那怎么都睡不着。第2天一大早就去敲南雅宿舍的门，没想到开门的竟然是徐艺。他就假惺惺在那里哭，说他也没想到事情会变成这样。后来呢？后来他们就结婚了，连句道歉和解释都没有给我，也再也没有来过我家。听说你考上了，政法学院，挺好的，还是重点。我这个呢，等我到了学校，会给你写信的。工厂里的地址能收到的吧？别灰心啊！我不能待太久的，得回去了。你多保重啊！南雅，离开这里，离开积水站。婉安在桂香姐家很好，虽然偶尔想妈妈，但是呢，按时到医院检查，身体、吃饭、睡觉都很正常。谢谢。你要问什么就问吧。今天不问案情，就当是2个故人聊聊天。有一件事情呢，我一直百思不得其解。什么事？你觉得徐艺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徐艺这个人，自私、暴躁、多疑、占有欲极强。他骨子里面是个软弱的人，
而且没有底线。那你为什么还要嫁给他？徐一家世好，人长得帅，自己开公司有钱，这么好的条件放在我面前，我为什么不嫁？难道他不是你闺蜜的男朋友吗？难道你是一个为了条件好就可以不择手段、不顾闺蜜之情的人吗？我是啊，事实不是明摆着的吗？趋利避害，人之本能。你不会这么选吗？难道我这样的女人就应该活该被家暴，就不能正当防卫了？我在听你上次给我那盘外国摇滚乐队的歌。我以为你早就扔了。没必要迁怒好东西吧？那我那些花呢？种在院子里了。以后你不要再往我店里送任何东西。你总是爱给我定那些规矩，但是我做不好守规矩的事情。你不是出了名的好学生吗？我被学校开除也是出了名的。那些传闻你不知道吗？别人怎么评判一点关系都没有，重要的是自己内心怎么想。也许我们都不属于这里。小时候我一直想要逃，觉得离开这里就是不一样的世界。为什么不呢？可能是命吧。可是我觉得你不像认命的人。时过境迁，我觉得不晚。我妈妈是知青，她出生在一个知识分子家庭，所以她从小就把钢琴谱画到纸板上，叫我识谱，给我读小说、诗歌，还用野花装饰我的房间。她的柜子里永远都有苹果、橘子皮这类的东西，只要一打开就有很好闻的味道。可是又能怎么样？她还不是嫁给我爸这样的糙人，一辈子都郁郁寡欢。在她很年轻的时候就去世了。其实世界都是一样的。你不是喜欢诗歌吗？我送你一首。我们生活在黑暗的天空下，而且差不多已经没有什么人类存在了。也许是这个原因，才有这么少的诗。我更喜欢另一首。
在夏天衰逝之前，请让我们再次照顾园圃，为花木浇水。它们渐已疲惫，即将凋谢。也许就在明天，而与整个世界再度疯狂陷于枪炮声之前，让你和我再为那些美好的事物高兴，为之欣然歌唱。去你店里找你吗？不太方便。那我以后要怎么才能跟你说说话？见着了就说。哦，我前两天去进货，看见一件毛衣，成色还不错，就当是我的赔礼了。这是你亲手织的吧？都说了是买的。我可没见哪儿卖过这么好看的毛衣。你喜欢就好。哎，桂香姐，东西都收拾好了。你爸把出院手续也都办好了。这半个月你也辛苦了，咱们两家的恩怨就算了了。车来了，走吧。来了，太好了。洛，你拿着你的包就好了啊。是。来，洛。徐毅出来了，我亲眼看见的。进了南雅的店没多久，两个人就一起抱着回家了。这两个也是够奇葩的啊！南雅把他给弄进去蹲了20来天，这一出来，大包小包礼物过去求着他。我也有那么漂亮的老婆，我也去求啊。你就这出息！老板，哎，看一看。来了。看好啊！呀，周老来了。哎，打这个，打这个。你那顿打呀，挨的是真的冤。人家小两口现在小别胜新婚了。
你不打球，你摔什么球啊？念的又少，小小年纪学人一清周洛，你好久没来了。啊，还是这儿亲。来学习，来还书。你有什么想看的书啊？尽管和我说。行。好，多选点。谢谢。周洛哥哥。不许说话，这里是图书馆，快些。周洛哥哥，你看我的画。娃娃，不许在这里说话，看好吗？自己画。你为什么原谅他？这件事跟你无关，周洛。怎么又无关？我都达到白癌了吗？不是说做朋友吗？连关心都不能关心一下？做朋友要尊重别人的隐私界限。你这样下去就是无羞无耻。这里是图书馆。你要是有需要的话，我可以帮你。我不需要，我就是离不开他。我不信。你爱信不信？你干什么？杀了你。杀人偿命，你不要玩完了。反正你也不跟我离婚，我也得死。既然得不到女儿，我还不如杀了你。我不跟你离婚是因为我爱你。哎呀，咱们一起好好过日子不好吗？徐一，你真以为我不知道镇上那些风言风语是你传出去的？你在外面装的彬彬有礼、隐忍大度，你把我塑造成一个下三滥的荡妇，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你以为这样就能控制住我吗？你不仅无能，还无耻。现在我们俩已经不是离不离婚的问题了，而是你死我活的问题。
娜雅，你先别冲动。我承认我脑子有病，但是因为我爱你，再给我次机会好吗？行啊，那你搬出去。娜雅，你听我说。闭嘴！如果你不搬出去，以后每天晚上都可能发生像今天晚上这一幕。好。好。分居。但是我不想离婚。是